下面弟兄们，大家新年恭喜！好，咱做伙阿头来祈祷。主啊，这时阮要领受你听阮信息的话语，互阮搁一摆伫你的教示中间调整生命，互阮不断来训练，不断来训练家己，调整家己的生命，通得到生命丰盛的力量。愿阮伫这个时刻，正兄弟姊妹会当伫新春的节期，无论伫倒转来的，以及伫古长，咱拢伫这个所在组织的兄弟，阮拢通通过你的话语来得到智慧的心，互阮更加明白你要带阮生命所要行远的方向，互阮若通过你的圣经的话语来学习生命的真理，也互阮会当脱去阮过去行为顶面的旧人，互阮这受私欲所捆绑会败坏的生命，心思意念也拢会当搁一摆重新做伙来学习，培养出一个正向，甚至积极的态度的生命品格，互阮的心生命会当态度内面会当哪来哪亲像耶稣基督。主啊，阮的上帝，愿上帝你帮助阮，互阮活出委身服侍主你谦卑的生命。阮相信，宣扬上帝国主你听人的福音，是会带出果效的。愿你圣神时时甲阮三甲彼得，对这个时刻也到伫阮结束，以及伫阮倒转，阮拢会当行出上帝你爱阮行的道路。祈祷恳求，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甲你边仔人讲，咱有一款的生命。接续，牧师要继续新春礼拜中间，我甲咱分享一个主题，叫做领受主的恩典，然后你就会当复兴你新的年的一个段落。牧师要甲咱继续来分享，当咱要领受主的这款的恩典的中间，咱需要。咱搁来复习一遍啦吼，咱搁来复习一遍。咱要安怎样领受上帝即款的恩典？咱必须爱学习做一位会当时常倚靠主的人。甚至咱时常伫倚靠主的中间，你会不断会去行出到底什么是好的行为，什么是应该爱基督徒应该爱有的表现。而且你会不断伫主日，甚至学习去突破。你无法度通来到伫教会参与聚会。也是参与伫咱周间的聚会的迄款的工作，你会去突破，你会找时间，你会找想尽办法去甲你的囝儿、甲你厝里的人，甚至用你的方法来到亲近，到伫上帝面头前。甚至咱伫上帝面头前，咱嘛会学习，咱着爱时常追求一个正确的生命态度。因为伫个亲近主的人，伊会不断伊的生命中间去发出一个积极的态度的生命。所以，自然你对细汉到伫老，到伫你不相信的操作上帝的过程中间，你会不断的领受，阿门。这就是咱的生命，这就是咱以爱的。所以，牧师期待咱伫最近，咱拢咧时常咧关心遮个受灾的遮个艰苦的人。当因伫艰苦中，当因受着困难的中间的时阵，其实每一个人咱拢会当来做，咱会当来做啥物？第一项，咱学习，咱做伙讲吼。祝福关怀，祝福关怀。我感觉咱爱不断持续来关心。我感觉今摆媒体有一个现象，现在的媒体有一个现象就是它只要播过以后，没多久，大概一个月未了，大概两礼拜，一个月未了，你会开始找到感觉这个消息，这个需要关心的代志，就过去啊。所以咱。无形中，咱本身咱的国民，大家人拢开始有即款的心理。但是我时常咧观察，咧看这个新闻的中间，我就时常咧想，这个代志，因会衍生什么款的代志？我会当安怎样持续继续来关心？所以，咱爱不断伫这关心的中间来学习，要安怎样来祝福这个人。所以，牧师咧看新闻的中间，看到有一个瑜伽教室。这对老板因着安怎提供因这个做瑜伽的教室来互人安怎洗身躯？伫洗身躯的中间，一个人收50块，然后将这收的钱安怎去做赈灾的工作。所以我感觉真用心，咱嘛着爱学习。当咱会当，虽然咱教会可能无马上，咱会当做啥物款的工作，但是咱会当伫咱的社会中间看见有需要的人。看见有什款的行动甲作为，咱就来甲伊参与。第二项，咱就爱安怎？做伙讲，鼓励打气，
我感觉当咱咧看到遮个困难的人的时阵，咱就爱甲因鼓励，咱就爱不相信为着遮个救灾的遮个工作人员，因安怎用因的专业咧抢救遮个人，咧帮助因。所以你有机会你看新闻吼，我一开始也做讲哦，妹妹等一下，我们快到了。实际上我在想，他是已经在里面，他还在吗？我记得他们有一个用意，他们都会保持着一个心情，就是说我要把你救出来，即便你人已经死了。但是我觉得那个态度，迄种的态度，就是咱来学习的。就算你看起来敢若是无希望的，就算你看起来敢若是安怎，你唔知影有法度甲救的，但是你就是安怎努力的表现这种态度。所以，咱来去鼓励、打气的态度，而不是抱怨，而不是谩骂。所以我相信某人会看新闻的感觉，哎呦，啊，甲迄个停止，那无要紧去甲救，咱唔免去想这个事。咱只要想讲，咱要安怎样去鼓励。所以牧师嘛期待咱会当伫明仔日为牧师祈祷，牧师明仔载去到伫殡仪馆的所在，来为着遮个受难的遮个灾民，会当伫边仔来甲伊协助。因为什么款的需要，咱就伫个边仔来甲伊协助，来甲伊安慰。所以这就是一个工作，但是这种工作需要咱大家共同做伙来为着牧师、为着参与的人来祈祷。所以鼓励打气重不重要？太重要了。我觉得在我们的教会，当咱做每一个工作的时阵，当咱徛伫门口口咧交代时，当咱徛伫每一个所在咧服侍的同工、队长、服侍的人，咱拢爱甲伊鼓励。所以牧师时常我咧看着讲，你这样代志我咧讲过啊，啥物你又搁发生的时阵，有当时想要骂呢。但是伫中间我开始转换一个念头，用鼓励的态度，用打气的方式来减少抱怨。这就是共体时间。当咱有这个共配的时间，共体时间的间是什么间？艰难的艰不是共体那个时间，那个时间咱来共体去甲因做伙迄款的艰难，所以咱就爱知影，毋是你付出迄个时间，乃是你来付出迄个艰苦，迄个艰苦人伊所付出的迄种的艰苦，咱为因来加油。第三，咱就爱分享。咱就爱分享咱的温暖，当咱有诶，咱就当去分享。所以过年时啊，当咱伫遐咧食团圆饭的时阵，咱就知影，遮个人因无法度通食一顿饭的时阵，咱就爱甲伊安那同校的相，伫遐同祈求，甚至咱伫咧中间为因来代祷。所以伫咱基督教的一个协会内底，因有发起一个运动叫安德烈食物银行的专户，你嘛当去来关心。牧师伫遮就无报即个账号啦你有机会，你若有想要关心的，你会当去上网去 Google 另外一部分是伫今仔日的下晡2点，伫台南市的殡仪馆明德厅有即个音乐有一个音乐会，就是会当用音乐来安慰遮个家属。所以弟兄姊妹，伫遮个当中，咱拢是咧努力达成一个目标，就是望因拢会当得到帮助，甚至得到一个疼。所以，即款的疼内面，你有发觉有一个无相款的内容，就是因拢会当付出因家己本身所有的。所以，我会记得伫8号、2月8号啊9号的时阵，台南咱的永康教会因就提供，其实做早就开始是永康教会就马上提供因教会的所在，诚侪会当煮食，帮助遮个咧救灾的遮个工人，互因会当食一顿好饭所以嘛有盐行教会、甲仁和教会兄弟，因就参与伫咧中间来煮食。所以如果咱若是有即款的意向，来当来协助的，咱嘛敲一通电话，当过去永康教会，看因有即款的需要了无。所以伫这中间，当然咱的总会嘛特别发起，请即个吴牧师这个吴牧师、吴慈恩牧师来帮助遮个牧者、遮个同工、社工人员，会当来做创伤的治疗，协助他们，马上装备他们，然后马上带领他们出去帮助这些灾民所以伊内底有讲着一句话，伊讲，毋是咱需要做啥物，咱是啥？咱是灾民需要啥物？我感觉传福音的理念嘛，即个意思。有侪侪人因毋捌主，咱来知影因需要的是啥物？你若毋捌因需要，你干那咧提供你家己的物件，你会发觉安怎？根本就无需要你遮物件。因需要是啥？
需要你要去了解，你要甲伊建立关系，这就是咱要去了解的部分。所以有一句话讲，不是我们要做什么，而是在你需要什么。所以各位兄弟姊妹，伫这内底就是有一个真要紧，就是正向的态度。各项的工作，逐项的工会服使，无论你参与的教会，无论你参与的工作，甲生活内面，拢有一个真要紧，就是正向态度。甲你边的人讲，你有正向的态度吗？为什么牧师讲，请你甲你边的人用一个怀疑的语气哈？这个怀疑的语气不是对你旁边的人没有信心，而是要时常我们要提醒我们自己，到底我有迄款的态度了无？到底我有安尼态度咧面对我的生活了无？有无？期待咱会当用这款的态度，你有，你肯定家己。所以会早起的时阵，有一个兄弟甲我讲牧师，咱教会6人吼，迄涂骹板吼毕业吼，我愿意付出。哇，我就感谢，伊有一款的积极的态度，伊知影教会，知影教会咧推动的事工也好，知影教会需要也好，伊时常备万变，若有需要伊马上就来。这就是上帝疼咱的证据。上帝透过咱在座所有兄弟姊妹，咱大家拢会当安尼来追求学习的态度。各位兄弟姊妹，今日所看圣经内底有一个真要紧。咱清楚知影，一个会晓去欣赏别人的人，伊也就会当成做一个受人尊重的人。圣经内底，今日所看圣经在内面，彼得伊的生命是啥物款的生命？我相信伊的生命内面真有影响力。但是安怎？伊的态度、生命态度，一定是无人安怎敢甲靠近。但是当伊若咧做代志的时阵，有个人就咧对。等下牧师会同咱来分享，到底彼得伊安怎用一款的生命做一个转变？到底是啥物款的原因会当改变伊的生命，而甚至成做上主耶稣基督好的使徒？各位兄弟姊妹，我感觉一个会当做一个领导者，甚至会当学习彼得的生命，会当亲像彼得这款的领袖，咱就要学习彼得伊安怎样亲像伫约翰福音21章内底，你注意甲看迄个第30个所在。这个故事内面真简单，伊讲啥物？彼得伊讲，伊拍鱼去，他去打鱼去，后来伊的边仔人就安怎？其他人就讲啊，讲我嘛要甲你来，是安怎？有可能伊掠鱼真够，有可能是安怎？伊真有一个方法，所以有伊的方法，自然会要防对。但是咱知影，彼得伊的个性是安怎？大家感觉彼得暴躁吼，非常暴躁的吼。我感觉彼得伊第一项吼，伊有一个啥？伊的信心吼，其实我感觉伊毋是一开始就做有信心的人，伊是一个小心的人。圣经内底吼，第14章内面吼，马太福音第14章内面吼，彼得当伊面对迄个主耶稣基督，伊伫咧水面上咧行的时阵，伊讲啥？伊讲主啊，如果是你的话，请你嘛，互我会当伫水面上行。但是伫咧中间吼，耶稣就来讲来啊，你来，好啊，你若要行，你来。彼得就安怎？伊马上对船仔顶就安怎就落去。但是伊行一点仔久就安怎？因为风影大就安怎？惊啊，就怕，惊了就安怎？哇，沉落去，马上讲主啊，主啊，救啊，救啊！所以彼得，我感觉伊是一个小心的人，甚至彼得伊是一个啥？伊会体贴人的心意的哦。什么意思？我感觉伊是体贴啥？伊是体贴家己。伊体贴家己的心意。圣经内面第16章内底，伊讲啥？耶稣伊有言家己会受难，但是迄个彼得的时阵就讲啥？马上回答一句讲：袂啦，袂啦，袂啦！耶稣袂啦，你袂受难啦。意思是啥？为着家己嘛，因为耶稣才有气力来要医病赶鬼，也佫有遮尔大的气力可以甲水变做酒，吼，伊敢有可能会离开伊？所以彼得讲袂啦，袂啦，袂啦，耶稣袂啦。耶稣甲伊讲啥？撒旦骗你。有兄弟姊妹，彼得伊体贴人的心，体贴家己
的心啊。马太福音第17章内面，我感觉也彼得嘛是想要甲耶稣占为己有的彼得。为什么？当耶稣带领彼得、甲雅各、跟约翰伫山顶的时阵，当彼得看到耶稣变了形象，变了一个非常美的形象的时候，他就说什么？他就说：“耶稣，我要在这边帮你，还有摩西，还有谁？以利亚，盖一个帐幕。哇，你们就在这里就好了。”你看，你今晚人有自私无？伊是人的自私，但是咱会当知影，人心有较无无？有啊。无说毋是讲彼得伊无较无，无说要讲的是彼得伊的较无有点是会化做家己的自私。所以你看，你今晚。咱想到主耶稣伊伫这3年半中间会教导培养甲牧养遮的门徒，特别伫主死了后，搁活40日的中间，圣神显现伫遮的使徒门徒的中间的时，彼得开始脱胎换骨。你伫使徒行传第1章的内面，你会当看见，当圣灵不断的改变，帮助这些使徒重燃生命盼望的时候，他们的生命就改变了。你们遐是姊妹，彼得的生命对一个原本无学问的小人，经过主耶稣的教导了后，生命被塑造，成做一位会当服务稳得救的人，成做起造生命的石盘啊！这就是彼得。所以彼得原文里面，我们都知道彼得他的原底的名叫啥？西门。想到耶稣要甲换做彼得。伊名安怎？是啥？磐石。所以咱来知影，基法甲彼得是彼得伊原底的名，原文的意思叫做石头。主耶稣伊早就知影，伊知影即个门徒，伊知影即个军队伊的门徒要安怎互伊的生命得到转化。所以另一下是姊妹，人伫要未得救的以前，原本是一个无路用的泥土，一个土所造成。所以，咱来明白主的救恩，咱是要互咱的生命重新改换做一个活泼的酒。如果你的生命无法度，如果你的生命无一个目标甲意向，互你清楚知影讲我的生命要成做什么款的生命，安尼我甲你讲，今仔日牧师要甲咱分享这个正向的态度，你得袂得？所以，你看姊妹，主耶稣基督乃是建造教会的根基，阿门。甚至伊要将正未得救的人，会当因为主耶稣基督来得救。所以咱今日看见彼得伊就是教会起造伫即个石盘顶面，会当成做侪人信心会当徛在的生命。所以即款的生命有好无？我感觉太好。即种的生命唔免惊，即种的生命会当不相时去祝福人，甚至祝福你厝里的人，甚至祝福你四周围的身躯边的人。所以，你看，弟姊妹，咱的教会就爱成做即款的教会。咱服侍上帝，咱敬拜上帝的人，就必须爱时常亲近上帝，服侍上帝，甚至伫服侍人的中间，经历着圣神的感动，亲像彼得相款。你帮助迄个迷信的人去讲论，甲因讲耶稣安怎疼伊，甚至宣扬上帝国疼人的福音，自然即款的喜乐的生命就会点入这个人的心中。所以，你敢知影怎疼人？足简单的，就甲伊讲耶稣疼你。啊，你即马拄着什么款的困难？你敢有方便？愿意甲我讲看卖？注意哦，这是爱大诚心对你至亲的人，也是对你足好的朋友。但是啦，凊彩伫外口面的吼，无拄会要甲你听哦。有当时是必须要叫做人事时地物。每一个地点、每一个时间，你都要掌握住的情况下，靠法度。所以，你兄弟姊妹，主耶稣伊将天国的锁匙互彼得，要紧的是，伊爱咱嘛学习，通过主耶稣基督，亲像彼得相款，伊帮助咱的生命，亲像一个锁匙，互咱明白主耶稣基督拯救咱的心灵。你兄弟姊妹，我们应该要如何活出这样的生命？咱爱时常思考，到底我的生命要安怎样会当符合上帝创造咱的本意？
到底咱的生命要安怎样迎接一个无道友来认捌主？各位兄弟姊妹，比着伊所背起即款的使命，拄拄啊好，着互遮会奉主所呼召、所参与的事工的人，拢会当因为安尼来得到结果。所以，各位兄弟姊妹，主耶稣讲来分对我要叫恁得到人，哪亲像得到鱼相款。对伫即个门徒，伊咧讲，我要互你得到人，哪亲像得到鱼。各位兄弟姊妹，你的工作是啥物？你的工作是学生，你会当互你的同学，互伊会当亲像啥？亲像你咧掌握你的功课共款，亲像你咧掌握你教会事工共款。每一个人你咧做工课，你着爱亲像你做兴趣的代志共款，毋通将你的兴趣当作是高举家己的。你爱互你所以爱、所参与的工作，是要荣耀上帝，互看出讲，这个是上帝所赏赐互你的能力。各位兄弟姊妹，教会需要厝里的人，教会需要咱大家共同有一款的心志，就是带领灵魂丧失的人，会当来求困上帝。礼拜三，牧师甲牧师娘行伫路里的时阵，行伫咱后壁路的时阵，后壁一对爸仔囝行过来阮的身躯边，我行入的头前日。后来我想想讲毋对，我看者吼，我有看着，但是我搁回头，搁当做无代志，搁行两三步了，我讲毋对，我就回头甲讲新年恭喜。即对爸仔囝，即个老爸咧真欢喜，就活过来，讲新年恭喜，新年恭喜。我行一段路拢无人甲我讲新年恭喜。伊听着我甲伊讲新年恭喜，开始同我讲话。即个老爸就甲我讲啊，你住伫倒位？我讲我住伫遮。我一间教会牧师，我嘛甲倒转甲问，请问你住到倒位？伊住伫咱的后壁路，还有一间算命，迄间算命的头家老师，就是迄个兄弟。伫中间，伊的囝儿国小5年的是5年尔。伊甲我讲，迄个时阵伊甲我介绍了后，我就甲伊讲，我讲精神宗，他姓宗。伊姓宗，钟啦吼，精神，敢是钟？台语讲是啥？钟啦吼，钟，歹势，钟神，毋是钟吼。我讲钟神，恁囡仔几岁？有兴趣要来学音乐无？有兴趣会使欢迎你来教会。伊讲好啊，我一意啊，我较早用大吉他。伊马上甲伊囡仔叫过来，讲来。伊讲。你有兴趣啥无？马上甲伊问个囡仔，你兴趣啥？你爱听啊，贝斯还是奥托、soprano？我就知影伊是有小可知影对音乐有小可认捌的人。伫迄中间，伊甲我讲了伊讲，牧师恁敢有开课？啥物有时阵有开课？你甲我讲。所以伊真厉害。伫迄中间，伊甚至今仔昨昏佫拄着我的时候，牧师。你电话互我，昨仔无甲你留电话。感谢主，我为着即个算命，即个头家，我足早牧师来到咱的中间，我就看到时，我就来开始有期待。我期待讲有机会当将即个福音带安尼个人。你兄弟姊妹，牧师毋是要完全要马上要改变啥物人的信仰，每一个人拢有伊的信仰。即个钟神伊甲我讲。伊昨昏特别甲我讲，伊讲牧师，你免烦恼，我袂因为讲恁的信仰的关系，我的囡仔去到遐会安怎？因为伫前几日我去到伫参与阮的家族的聚会的时阵，牧师娘家族的聚会的中间，有一个长辈伊咧甲我讲，伊讲牧师啊，我毋知影后摆我的囡仔是毋是会承接阮这祖先这摆祖先的即种的仪式，有可能遮会拢爱拆开，请问要安怎？感谢主，伫中间，上帝帮助我，互我开始就咧学习要安怎样明白。伫中间，将福音的真理、活命的话，将正确的代志会当向人传讲。你兄弟姊妹，你有要为着上帝国的事工去心思去想无？当你若开始咧想的时阵，上帝就甲你开路。你兄弟姊妹，传福音的果效无在于单纯的正向、积极。我毋是要讲一个。
我毋是要讲你只要有即个物件，毋是讲你介意、你有兴趣、你有负担，毋是这。有时阵你必须伫即款的能力的背后，就爱亲像彼得相款。彼得伊面对即款的问题，那亲像今仔日的圣经在内面所讲的，恁若是行好，啥物人通害恁呢？我甲你讲，过去的基督徒，因要做诚好的代志哦，他们是需要付上很多危险的代价。所以，弟兄姊妹，正向的是需要在患难当中才能够培养出来的。正向的、积极的态度是必须要在患难当中会培养更高超的正向的态度。弟兄姊妹，当你若为着好来受苦，这款人受苦去，甚至唔免惊人安怎，甲你威胁，唔免惊人安怎比你较强，只要你谦卑顺服，多谢你甲我教导，这款的心意来回应，什么代志拢解决。弟兄姊妹，这就是信心的考验。这款信心的考验，有当时会帮助你更加愿意将你的钱摕出来帮助一个需要的人。弟兄姊妹，为什么牧师会讲这款的信心、这款的需要？牧师伫前3仔一位兄弟甲我讲，你要袂帮助我，你唔免甲我讲啥物叫做帮助爽用啦。有影呢？伊讲着我的心坎内面真实的话呢。因为我开始咧想讲，哇，这个钱我会当做偌济代志，哇，伊敢会是咧甲我骗？我主啊，怜悯我，将即款的粮草我摕走。这个钱我搁趁有，我搁欠着有。但是伊若真正有需要的时阵呢，敢有可能我家拒绝？哇，我得罪了上帝，我丧失了我真实应该爱做的工作。感谢主伫咧中间，当我做了这个代志了后，我清楚知影，后一次我要安怎同伊讲话。我毋免惊伊去甲我回答即款的话。另外兄弟姊妹，咱的教会拄着即款的情景，咱是用什么款的方式来应对？我感觉我捌听过一间教会安怎讲，当伊面对即款的问题，有一群同工就开始伫咧中间甲伊讲：好，来，我带你来食一顿饭。伫咧中间甲伊交谈，为伊祈祷，甚至甲伊传扬福音。这是我感觉真好的一个方法。嘛是咱值得教会内面应该爱有，甚至会当来培养的一群的团体。另外兄弟姊妹，伫即段圣经在内面提着讲，上帝爱咱，伫人际关系中间，就是爱有即款的态度。彼得伊就是安尼的态度，伊咧应望咱会当学习即款的生命，就是迄当时才基督徒共款。另外兄弟姊妹。咱要安怎样学习一个正向成长的生命？咱就爱学习彼得的教导，就是爱大声去听别人的话，唔通先听家己的话。我感觉彼得当伊看到人咧掠耶稣的时阵，嘛共款的，伊马上意气用事，马上拿刀子把士兵的耳朵割下来，有没有？很多时候我们也是这种心，很多时候我们也为了这种态度来帮助人。其实我觉得都是错的。咱应该爱做的，就是爱学习，先莫去听家己的话，咱是爱好好听别人的话。伫今圣经在内面，咱知影彼得这部后书是发生伫罗马的王尼禄，伊在迫害基督徒，他在逼迫基督徒的时候所写下来的。所以彼得伊面对这款基督徒的问题、困难的时阵，面对罗马政府的压迫的中间，伊选择紧紧甲这个代志紧甲写落，会当甲这个基督徒讲。所以你若有机会，你看咱今仔日的圣经站吼，15到16现代中文译本吼，你若看和合本，你可能小可当无啥会分吼。现代中文译本伊写咧真好想象哦。伊讲啥？伊讲要有敬畏基督的心，以他为主，以他为主。有人要求你们解释心里面的盼望，你要随时准备好。请问，请问，咱准备好无？这就是传福音嘛。有时牧师嘛咧想，我时常准备好啊。我嘛会学习，我嘛需要去改变调整事。牧师期待咱怎学习这段圣经在，咱备办好要去甲伊讲这个愿望无？第16节，伊讲啥？可是要以什么？我们一起说，
谦恭温和的态度，怎样去回答？我觉得你只要有谦恭温和的态度，你会发现整个环境，你所带领的团队，包含你所参与的教会，都会因为你这种态度带来环境的改变。所以留意下你今晚，等你有这款的态度，要有什么清白的良心？大部分的人都有清白的良心，但是不见得会有谦恭温和的态度。我告诉各位，很多基督徒大部分都因为你有用心，你有公义正义的心，但是拢安怎不够谦恭温和。当你拄着歹的代志，我气不顺；当你拄着什么代志啊，马上要做应对，无需要。我感觉咱做伙学习一个态度，谦恭温和的态度去回答。但是你有这样的良心，让那些羞辱你们、侮辱你们、对你们的作为基督徒所表现的好行为，却妄加毁谤的人，自己感觉到惭愧。你有看你起码，上帝话就是安尼在安慰咱。有当时伫咱的社会环境拄着侪这个弊案，社会弊案非常的歹的中间，咱需要学习。当咱要学习服侍上帝的条件，有真侪时阵通过圣经的真理的入门，品格不断的调整，搁较好。但是要有好的性格，要有好的性格。这种好的性格能够帮助你，不管在工作，不管在传福音，不管在家庭生活，不管在你的信仰生命里面，都会不断的成长。跟你边的人讲，咱做伙来学习这款的人，咱做伙来学习这款的人。中国一个基督教新教的领袖叫做尼托森，伊捌讲过，伊讲做一个主的工人的性格做主工人的好性格就是要怎么样？最需要的就是要懂得先会去听别人说话，而不是先去说你所要讲的话。所以伊咧这中间伊讲起，大部分的传道到这，包括我同款，有时传道到这。真忽略的代志，就是因拢袂晓听。所以有足侪牧师想要伫一间教会安怎？当人咧来建议哇，气不不，就安怎？无法度处理代志，就安怎？离开教会。所以有真侪传道到这，我拢爱学习这款的态度。所以，当牧师来到伫咱中间，我知影咱过去跟牧师，过去咱遮的牧长，伫咱的教会中间，有机会我甲因咧讲话中间，我知影。因为迄款的修持就是遮尔水，所以认为咱之外，一个服侍主的人，若要互主所用，就一定爱培养出一个对的性格，对的性格，而不是对的方法。不单单只是对的方法，一定要先培养对的性格态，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学习。最后的书会跟咱讲一个故事，也就是过去。美国总统克林顿伊的负责人希拉蕊，伊捌一摆伊的演讲的中间，讲过一个故事。伊讲伊伫中学读书的时阵，一个花开的日子的透中昼，伊甲伊的老爸讲咧散步的时阵，伊发现有一位老太太，身躯包这个羊毛衫，透甲穿甲咧碰西衫蛤蟆棍挂一个围巾。伫咧中间安那袂输真寒冷的中间，袂输敢若迄个结霜安尼坐伫迄个所在。即个希拉蕊伊细汉的中间，就甲伊的爸爸讲，伊讲爸爸，你看，迄个老阿嬷穿衫穿安尼有够奇怪的啦，太好笑了。迄个时阵，伊的爸爸非常严肃，非常严肃，甲希拉蕊看者，然后。安静一段时间，甲伊的查某囝希拉蕊讲，伊讲希拉蕊，我突然间发现你欠缺一种的本事啦，就是会当欣赏别人的本领。你欠缺了会当欣赏别人的本领，这说明了你在别人的交往里面也是缺乏一种热心跟友善的态度。伊爸爸就安尼甲希拉蕊讲，希拉蕊伊讲他觉得爸爸太小题大做，很不服气的说：“爸爸，
那你觉得他是穿的太多吗？哦，他还反问爸爸呢，爸爸，啊你是感觉你袂感觉伊穿足多吗？伊爸爸就讲，袂啊，拄拄好倒变。我感觉这个老太太，伊是值得通欣赏，因为穿这羊毛碰衫，为着这个围巾啊，检查伊身躯有变轻，检查伊身躯完全还袂康复，检查有某一寡的原因。所以，而且你注意看哦，希拉蕊，你注意看哦，你注意看，迄手啊，安尼有焦汁，伫遐咧出声，哎，迄个阿嬷迄表情偌尔水，安尼敢真正无水嘛？我感觉这个老太太真正表情太生动了，难道你不认为她很美吗？这个希拉蕊就注意甲看了，感觉伊的老爸吼，讲咧嘛事实有影的。后来，希拉蕊伊的老爸就带伊行到伫即个老太太边仔，笑笑来甲即个负责人讲，伊讲负责人，哇，你欣赏遮个花吼，精神吼有好无？真好哦。你有感觉这春天吼，哇，因为你吼变了更较水。伊用安尼的话甲伊鼓励。希拉蕊伫伊边仔听见伊老爸安尼甲伊讲了后，伊的心开始转变。这个老太太因为即句话了后，马上来讲多谢林先生。伊马上对伊的包仔内底摕出一个饼甲饭仔，摕互希拉蕊。这代志了后，伊的老爸对希拉蕊讲：渴望得到欣赏是人的本性，是人的本性，一定要学习真心去欣赏别人。所以每一个人拢爱值得通去欣赏的观点甲优点，敢毋是？所以，两位兄弟姊妹，当你若学会了真心去欣赏别人的时阵，你就会当知影你家己的生命嘛是遐尔事。两位兄弟姊妹，愿上帝亲自帮助咱，互咱要学习一个积极、正向的生命的态度，服侍主以前，毋望咱时常保有即款活泼的愿望。愿上帝亲自用伊的话来提醒咱，伫主耶稣基督用听搁我的生命内面，咱一定爱学习即款培养即款的生命甲习惯。愿上帝会当帮助咱有即款主搁我的生命伫咱的心内底，互咱时常帮助咱，赐予咱一个新的性格、新的个性、新的生命，互咱的教会同心合意。做伙来传扬福音的中间，咱已经明白了。咱做伙来祈祷。主啊，阮一生的生命拢要主神伫上帝你所赏赐的平安的光明中。阮不但伫主你的面头前，伫人的面头前，也要甲主你相亲像。这是主你互阮做你生命管家内面上要紧的生命功课。阮拢需要一个教育积极。正向的生命态度来面对生命内面的软弱甲不足的信心。愿阮伫今日的教会内面学习彼得，愿意顺服主你的旨意，透过信心的培养、个性的调整、心思意念，更加接近主你的心意，来完成主你伫阮教会中间所要成就的计划。愿你嘛继续甲阮扶持，固守才会继续伫咧面对地动了后的灾后。或者心灵创伤，或者压制，愿你透过每一位参与的专业的志工、救灾的护理人员，以及陪伴关怀的兄弟内面，互因得到扶持，互因的内心、忧伤、痛苦的心得到安慰。愿上帝你甲阮三甲彼得祝福，祝福伫阮在座所有兄弟姊妹，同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